你知道嗎？世界上第一台真正意義的計算機其實是為了算炮彈軌跡誕生的。沒錯，就是那種轟隆隆往天上發射的大炮。1943年，二戰打得正酣，美軍發現一個要命的問題：新炮研發出來了，但算彈道的速度根本跟不上。當時有個專門的彈道研究實驗室，雇了200多個數學家埋頭苦算，用的還是機械計算器，結果算一條彈道表要好幾個星期。你想想，仗都打完了，彈道表還沒算出來，這不是鬧呢嗎？正在這個節骨眼上，賓夕法尼亞大學的物理學教授莫奇利站出來說：“我有個主意，咱們能不能造一台用電子管的機器來算？”軍方一聽有戲啊，砸錢。於是莫奇利和他的學生埃克特就開始了這個瘋狂的項目。原計劃用5000個電子管，預算也算好了。結果到實際製造的時候，他們發現5000個根本不夠，最後硬生生用了18000個電子管。這玩意兒什麼概念呢？占地170平方米，重30噸，耗電150千瓦，插上電，整個實驗室的燈都得暗一下。1946年2月14日，情人節那天 ，ENIAC 正式亮相，媒體給它起了個響亮的名字叫巨腦。但這裡有個特別有意思的細節。ENIAC 雖然牛，但它有個致命缺陷，就是改個程序得重新接線。工程師們爬上爬下插拔電線，準備工作要15分鐘，真正運算可能只要1秒鐘。你說這效率簡直讓人抓狂。而且這台機器其實趕不上二戰結束，等它造出來的時候，戰爭都打完了。不過它的運算能力確實驚人，每秒5000次加法運算，比當時任何機械計算器快1000倍。算一發炮彈的彈道，比炮彈飛到目標地還要快。這也是為什麼大家叫它比炮彈還快的計算機。這時候一個關鍵人物出現了，匈牙利裔數學家馮諾依曼。這哥們兒當時在普林斯頓當教授，1944年偶然路過賓大的時候，聽說了 ENIAC 項目，立馬被吸引住了。他一看 ENIAC 的設計，就發現了問題所在。這機器每次改程序都要重新接線，太麻煩了。為什麼不能把程序也像數據一樣存到存儲器裡呢？這個想法現在聽起來理所當然，但在當時簡直是石破天驚的創新。1945年，馮諾依曼寫了一份報告，叫《關於 EDVAC 的報告初稿》，裡面提出了3個核心思想：用二進制表示数據和指令，程序和數據都存在存儲器裡，計算機按順序自動執行指令。你可能會問，這有什麼了不起的？我來給你解釋一下。在馮諾依曼之前，程序是硬件的一部分，想換個程序就得重新搭電路。但按照他的設計，程序變成了軟件存在存儲器裡，想換程序只要換個存儲內容就行。這直接導致了一個結果：硬件工程師和程序員可以分開工作了。程序員這個職業就是從那時候誕生的。更關鍵的是，馮諾依曼提出了計算機的5大組成部分：運算器負責算術，控制器負責指揮，存儲器負責記憶，輸入設備和輸出設備負責和外界交流。你現在用的電腦、手機，從根本架構上來說，跟70多年前馮諾依曼畫的那張圖沒什麼本質區別。這套體系結構太經典了，以至於後來人們直接把按這個原理造的計算機叫馮諾依曼機。1948年，英國劍橋大學造出了世界上第一台真正的存儲程序計算機 EDSAC， 從此計算機才算是進入了現代階段。但這裡還有個小插曲值得說說。ENIAC 的發明權其實是有爭議的。1939年，愛荷華州立大學有個副教授叫阿塔納索夫，他和學生貝瑞造了一台叫 ABC 的機器，用的是電子管，採用二進制，還用了電容做存儲器。更關鍵的是，據說 ENIAC 的發明人莫奇利曾經在阿塔納索夫家裡待了5天，仔細研究過 ABC。結果莫奇利申請 ENIAC 專利的時候，壓根兒沒提 ABC 的事兒。這事兒鬧到法院吵了好幾年。1973年，法院判決撤銷了莫奇利的專利權，認為 ENIAC 的設計思想部分來源於 ABC。老布什總統還專門給阿塔納索夫頒了個國家技術獎章，承認他是電子計算機之父。但說實話，大部分人還是認為 ENIAC 才是第一台真正意義的計算機，因為 ABC 只是個樣機，從來沒投入實際使用，而 ENIAC 是真的幹活了。到這裡，計算機只完成了第一步。ENIAC 這種龐然大物，18000個電子管，只要有一個壞了，整台機器就得停擺，可靠性太差了。
轉機出現在1947年12月，美國貝爾實驗室的3個科學家巴丁、布拉頓和肖克利搞出了一個劃時代的東西——晶體管。這玩意兒能完成和電子管一樣的功能，放大信號、開關電路，但體積只有電子管的幾十分之一，功耗低，壽命長，還不容易壞。有意思的是，這3個人後來還鬧了矛盾。巴丁和布拉頓先搞出了點接觸式晶體管，申請專利的时候沒帶上領導肖克利。肖克利一生氣，自己悶頭研究，不到半年就發明了性能更好的雙極結型晶體管，直接把下屬的成果給替代了。不過3個人最後還是一起拿了1956年的諾貝爾物理學獎，也算皆大歡喜。晶體管一出現，計算機立刻進入了第2代。1957年 ，IBM 推出了第一台完全用晶體管的商用計算機 IBM 608，用了3000個晶體管，體積小了，速度快了，可靠性高了。但科學家們還不滿足，你想啊，3000個晶體管還得一個一個焊接，用導線連起來，這工作量也太大了。1958年，德州儀器的工程師基爾比有了個大膽的想法，能不能把所有元件都做在一塊芯片上？他用基半導體做出了第一塊集成電路。雖然還要用到導線，但已經是個革命性的突破了。幾乎同時，仙童半導體公司的諾伊斯也在研究同樣的東西。1959年，他用硅做出了更實用的集成電路，徹底取消了導線，所有元件都刻在一塊芯片上。2家公司為了專利權吵了整整10年，最後法院判決2人獨立發明了集成電路，共享集成電路之父的稱號。基爾比後來拿了2000年的諾貝爾物理學獎，諾伊斯要是再活幾年，估計也能一起領獎。集成電路的出現讓計算機進入了第3代和第4代。一塊芯片上能集成的晶體管數量越來越多，從幾十個到幾百個到幾千個，再到幾萬、幾十萬、幾億個。1965年，英特爾公司創始人摩爾提出了著名的摩爾定律，說芯片上的晶體管數量每18到24個月就會翻一番，性能提升1倍，價格降低1半。這個定律居然管用了50多年，直到最近幾年才開始慢下來。你現在用的手機芯片裡面可能有上百億個晶體管，比當年 ENIAC 的18000個電子管不知道高到哪裡去了。而且體積只有指甲蓋那麼大，功耗也就幾瓦，計算能力卻是 ENIAC 的幾百萬倍。從1946年到現在不到80年時間，計算機從佔地170平米的龐然大物變成了裝進口袋的智能手機，這速度簡直讓人瞠目結舌。但我們得記住，這一切的起點是2戰時期為了算炮彈軌跡的那個需求，是那些工程師爬上爬下插拔電線的笨重機器，是諾伊曼那張簡單卻深刻的體系結構圖，是貝爾實驗室3個科學家搞出的小小晶體管，是基爾比和諾伊斯在芯片上集成元件的大膽嘗試。每一步創新看起來都不起眼，但串起來就改變了整個世界。現在你刷視頻、打遊戲、看新聞，用的還是70多年前那套馮諾依曼架構的基本原理，只不過硬件換了一代又一代。從電子管到晶體管到集成電路，速度越來越快，體積越來越小，但本質上還是那個為了算炮彈軌跡而誕生的計算機。